考试的成绩还有我的总成绩已经出炉我这次的小假期就快要完毕了，然后下个星期就会开始我第二学期的心理学。然后之前我做过一个影片，关于这个网上考试，然后准备考试的过程和技巧，你们有兴趣可以去看看，点击这个 i。 然后终于那个成绩已经出炉了，考试的成绩还有我的总成绩已经出炉了，我们一起来看看。在揭发我的成绩之前呢，我们就来看看这个澳洲的大学怎么打分，就打分的系统是怎么打的。最高分就是 HD， 就是 High Distinction， 就83分到100分。通常这个成绩是非常非常难拿到的。我的作业偶尔会拿到 HD， 但是考试我真的从来没拿过。接下来就是 D， 就是 Distinction， 就73分到83分左右。然后 distinction 是算蛮高分了，然后也是我常常拿到的成绩，就我的作业啊还是我的考试常常都是拿到 distinction。 接下来就是 C， 就是 credit， 63分到73分左右，这个成绩也是算不错了。然后接下来就是及格，就是 pass，50分到62分左右。接下来就是 fail， 就低于50分你就是 fail。 如果你 的总成绩还是你考试的成绩超过50分，其实你已经及格了。如果你 fail， 你就要重读那一个 unit， 就那一个课，一个学期有四门课，三门课你一门课就 fail 了，然后你就要给那一门课的钱，然后浪费时间浪费钱去读完它。 fail 的几率高不高呢？这个我真的不懂。但是我每一次去学校，就每一次去上课，就每一个班都会遇到几个是重读的，意思说 fail 的机会还是有的。我在澳洲读了2年的大学，以我的经验来说，你要考到高分的确是很难的，但是你要 fail 其实也是有一点难度。你有尽全力去做好的话，其实 fail 的几率是蛮少的。我其实有去问那些重读的学生为什么他会
重读什么之类的，然后通常他们都是因为可能有工作，然后赶不起作业，还是没交作业。意思说他有工作，当然是没时间去温习啊什么，所以才会导致重读的。这个就是我的成绩，我这个学期只读了三门课，因为之前我读护理的时候我成绩蛮不错的，然后我可以免掉一个课，就四个免掉一个，考的成绩就是76、81和84分，就全部都是 distinction， 耶、yeah! 我还以为这个疫情让我非常压力，我会 fail， 然后我打算说如果我 fail 还要去找医生拿 MC 然后申请一下，想不到我全部都拿 distinction 了，耶、yeah! 现在我要出门，因为我 appointment 那个脊椎的医生。看我这件衣服，托米的好漂亮哦，新衣服来的。我已经做了大概五六次的疗程，因为我比较严重，所以一个星期要做两次，真的觉得好了。我没有时常觉得痛，甚至这几天是完全不痛了，好像真的好了。
现在我要去邮局寄东西给 我的老师，其实之前老师 Sam， 因为他刚入院动完手术，所以我送一点我自己做的香精蜡烛给他。然后我要去图书馆玩书，然后我竟然想不到有人想买我自己做的香精蜡烛耶，待会我会去买罐子然后做给人家。我真的没有想到人家会买，我也没有想过卖，但是竟然能卖我就要做了。幸亏我多穿了几件出来，冷死了。哇，你看这个夜景。
前我就做了一个香精蜡烛送给我住在墨尔本的伯伯，因为他生日嘛。然后我想不到他的朋友要帮我买蜡烛，哎，我也没有想过说要卖蜡烛，但是竟然有人喜欢，我当然是愿意卖的。反正我也除了读书照顾孩子也没有什么工作。如果你们喜欢我的香精蜡烛，你们可以联络我，我大的 500ml 我卖30块澳币不包邮费，然后小的我卖小的160ml 我卖12块澳币也是不包邮费。如果你在悉尼的话，我方便的话我可以就送去给你们，是不用算钱的，不用算邮费的。然后如果你们想要自己动手做，你们可以看这个 video， 上面有个 video， 有个 i， 你可以点看怎么做。我用的蜡烛都是全天然的。全天然跟普通蜡烛有什么差别呢？普通的蜡烛它会释放一种毒气，不是很健康，如果你长期嗅的话就有损健康。而如果你是天然的蜡烛，当然它不会有任何坏处，它是全天然的。像我用的是 soy wax， 也是比较贵的天然蜡烛，然后我也用天然的香精油。然后天然的香精油跟普通的香精有什么差别呢？天然的香精油就是比如用天然的薰衣草，然后薰衣草就每个人都知道它本来就有解压然后改善睡眠的效果，所以你把它弄成香精蜡烛当然它也有效果。然后比如柠檬 Rose， 它们都有不同的效果。柠檬我本身也是蛮喜欢的，因为它会让我们比较精神，然后比较有注意力，就集中注意力。还是薄荷就可能会减轻头痛啊什么之类的。这玫瑰做装饰的，这个就是大的500ml， 这个是小的160ml 12块。